我来了，让你久等了。还记得刚刚在一起的时候呢，大家都说你非常恨嫁，然后非常向往贤妻良母的生活。一眨眼6年过去了，终于我准备好了。虽然我没有脚踏七色彩云，带着金箍咒成为盖世英雄来娶你，不过为了今天，我一直在努力。努力着建构一个能够为你挡风遮雨的温暖安的窝。不知道你还记得吗？我送你的第一束花，卡片里面只写了八个字：执子之手，与子偕老。所以那时候送你这束花呢，就意味着我们是以结婚为前提在交往。今天我们结婚了，不过这只是一个里程碑，真正的考验还在前方。我希望在50年后的今天，在我们金婚纪念日的晚宴上，我可以大声的再说一次。执子之手，与子偕老，我做到了。哇！往后余生，风雪是你，平淡是你，清贫也是你，荣华是你，心底温柔是你，目光所至也是你，想带你去看晴空万里，想大声告诉你，我为你着迷，往事匆匆，你总会被感动，往后余生，我只要你。You're right in front of me.